嗨，皆さんどうもこんにちは，阿伦です。大家好，我是阿伦。对，然后我现在来露营嘛。然后我上一次露营的时候呢，我用一个那个烽火台，然后我收到很多讯息，就问我说：“这烽火台是什么样的烽火台？”我希望能够来介绍一下。哦，嗨打。对，没错，现在那个烽火台呢就在我旁边。它这个烽火台呢可能是最近蛮新的一个厂商吧，它叫做 Maage 的一个厂商哈。然后我之前是福禄萨多诺贼的时候去买的，然后我实际用过之后，我觉得真的非常好用。今天稍微来跟各位大家简单介绍一下，顺便在实际再来那个演练一下，给大家看它使用的方法。然后我买的时候呢是总共我是买那种本体，再加上这3个的 set。对，就是这3种不同造型，有铁板跟这个架子，还有这个铁网。这铁网可以直接拿来当烤肉的网走。上一个烤和牛的那个影片里面，就是用拿它来烤的嘛。然后另外呢，它除了这个之外呢，它还有卖很多不同造型的铁网，像这种有那种海浪风的感觉，有没有？这个呢我也是很喜欢，所以我后来又另外再追加购入了。然后它的本体其实蛮简单的啦，对，这个其实如果大家不知道，可以稍微看一下我之前那部影片，我就不再多做赘述了。然后它里面全部收起来之后，它就会变那么薄，对，然后拿出来之后呢，里面的东西呢就是像这样，因为我有使用过了，所以说它这边有一点那种使用的烧过的痕迹，这也是很正常的。烽火台呢就是要越用越有味道的那种感觉。好，那我们现在把它全部的东西都拿出来。那我觉得它这个烽火台的最好的卖点呢，就是它非常的轻薄，它就全部用这种东西拼起来，而且拼起来之后呢，却又很坚固。对，我觉得这是它很特别的地方。好，那我们一样就再度来稍微把它拼一下吧。就打OK， 首先呢，这样它有一个这个，然后跟这2个网子，这是它的基底。我们先把它基底装起来。OK， 像这样子呢，这是它的基本的架。那我们先放在这边好了，对，这样大家稍微可以看得到吧。然后接下来呢，我们有一个用来装它的灰的地方，因为烽火台它其实就是有一个下面有一个可以接灰，然后上面再放一层可以在上面放木头啊或者炭之类的东西。然后这2片呢，就是它接灰的地方。可以看到它这边呢是有1公1母，我们可以像这样子把它加在一起之后呢，我们再把它，然后接下来呢下面呢再把它这一个上面这边就可以放木头、放木炭之类的，我们再把它装上去。OK， 这是它的第一个阶段呢就完成了。大家看到它其实现在已经非常稳了，对，它不会松掉了。对，像这样子的话，大家可以仔细看它的侧边，这边下面因为有通风的关系哦，所以说在那个火的那个烧的那循环会非常的有力。然后像这样子的话，你基本上如果你要烧木头之类的话，你就已经可以直接放在这个上面了。它还有附一些其他的东西，像比如说这种板子，这个板子就是如果你有需要让它围起来，或者是你要封防，或者是你需要让那个红外线能够热反射的话，你就可以装上去。像是比如说，我们先从旁边的装起来，旁边也是有2个，像这样子，然后可以仔细看一下，对，它这边有这个耳朵的部分，然后我们可以穿到这个上面这边哈，这2个中间把它穿过去，然后另外一边呢，因为它是软的金属，我们稍微的像这样子就装上去了，很好，很方便，我1只手就可以装起来，对，就真的可以知道它其实真的是很稳啊，很稳又还蛮方便。然后这边也是一样，把它插过去，这样就 OK 了。对，然后一样的像这样子，完全你可以随便乱拿，对吧？它真的是非常的稳固。我觉得它这个很厉害，就是那种金属的那种支点，就能够让它马上变那么稳固，是一个很厉害的事情。然后像我们这样，比如说烧啊之后，它灰会掉下去嘛。然后我们隔天呢要把它清扫的时候，我们只要把它拆掉了之后呢，就是让它从下面这边，你就直接把它这样倾斜的把它灰倒掉就好了。如果没有下雨的话，它在清扫方面真的非常的方便。而且像它这种可以拆脱的这种方式，如果你有那种比较长的木头的话呢，你就可以不需要装旁边的，你就把它从旁边就可以直接这样穿过去放木头，我就觉得也还蛮方便的。就是你可以应用在各个需要的时候。然后像刚刚讲到的这几个，比如说网子的部分呢，因为仔细看的话，它这个上面呢其实是有那个凹槽的嘛，这边可以看得出来吗？这边有一个凹槽。然后中间呢，这里也有一个，跟这里也有一个，然后还有这里有一个，然后它对面是一样的，所以我们可以像这样子拿它的这个，就可以直接把它架在上面。对，像这样子的话，你就可以在下面再烧呢，上面你也可以再放茶壶，或者是放一些锅碗瓢盆，让它那边加热也都 OK。然后当然你要直接拿来当烤盘也是可以。对，我真的觉得非常的不错。好，那我们就把它全部都架起来，又会是什么样子？
我们可以稍微来看一下，像它这两边是这样嘛，然后一样我们可以把它这个架上去，这个是侧边的网，这样就好了。然后如果你是想要让它有热反射的话，像这样基本上就可以，因为如果你在这边烧的话呢，它的这个红外线会朝这边，然后再折射回去。如果你是坐在对面的话呢，就会很温暖，对，算是还蛮不错的。而且它随这个烽火台呢有附2根像这样子的东西，这2根呢一样是可以把它放在这边。这样子的话，如果你要烤一些串烧类的东西，你就可以竹签人就可以架在这个上面这样烤，非常的很有日本风味。OK， 那接下来就来实战来使用看看喽。好，我们现在来生火，我们这是用这个着火剂加卡仔来的文明的力量。谁是文明？谁是文明啊？我不知道该怎么回你。谁是文明？我不知道该怎么回你。马上火就起来啦！哦，有用那个着火剂呢，就是非常的快，超方便，文明的力量啊，各位，我们可以烤了耶！而且它火有点大，有点太大了。对，然后现在呢，这边边呢是很烫的，所以我有戴手套。对，我先把这拿下来，好了。对，像这样，如果旁边是空着的话，你有那种比较长的木头的话呢，你就可以从旁边这样送进去，所以非常的方便的哦。好，我们先来试试看这个，就是它这2根的架子，这样我们就可以来烤串烧了。这边是已经串好的这个鱿鱼 ，OK。鱿鱼看起来很厉害，有蛮有 feel 的哦。OK， 烤好了，哦，刚烤好了。他们吃的比我们都辣了。对啊，还有猪脚都出现。我说，OK， 接下来是这种铁板，这种铁板呢，这样透过萤火的感觉，看起来超漂亮。可以放上去。各位江江，这边千叶的这个录音场附近有一个4帕超市，超便宜的，这个塞4颗才特价48 ，OK， 然后顺便把这个也架上来。这个一般来讲，你可以拿来烤吐司或什么之类的，不过我们今天也是拿来烤海鲜。这个金针菇 ，OK。好啊，有吗？有好一点。好。好，铁板上。你看到我了。哇塞！出来都会不知道该带哪一组，会有这种状况。现在慢慢奶油。现在慢慢记。OK， 接下来是这个腌过的猪肉。羊肉好厉害哦。对啊。羊肉炒菠菜。吃羊肉很厉害。而且像这样，它这上面这个可以这样移动，非常的方便哦。Fire！ 各位，介绍一个神奇的东西，就是这个。这个东西呢是可以把它丢到火里面去，让你这个萤火呢能够更有一些特殊的气氛。会变成什么样呢？我们现在来试试看吧。嘿，没变化，没变化，反的啦。哦，哎呦，你会管呐？为什么有了一声？我有看到它的不同吗？火焰的颜色看不到，就是你有那个色，调色啦，调色啦，调色，后置的调色啦。来后置调色，嘿。那个内脏，然后呢，我们发现那个猪可以过去抬手。喝啊！哦，各位，蓝色火焰。也没有那个锅子，那个猪血锅是这次才买。万物皆可烧。然后现在把它四周的全部都拿下来了，所以像这样的话，基本上就一般的烽火台来讲呢，这就是一个非常够用的一个姿态。对，这样的旁边呢跟正面呢，你都可以放一些木材下去呢，都不会有那种挡到的感觉，非常的棒哟。这样，3个烽火台。
OK， 然后这个烽火台呢，我们现在昨天已经用完了，现在已经到了隔天了哈。然后我们现在要把它清掉，其实也是非常简单的，我们就可以把它上面这个拿起来呢，可以先把一部分呢把它倒进去之后呢，然后剩下这个部分呢，我们可以像这样拿起来，我们直接用这个地方把它倒下去，抽都可以。对，像这样也非常方便哦。所以我现在已经把它稍微的洗刷过了，然后我现在又把它架起来，然后这边让它稍微干燥一下。OK， 我们现在差不多晾干了，我们可以把它收起来了。OK， 那我们就可以像这样子把它收进去。接下来再把这些东西呢放进去，然后像这样子就可以把它，像这样子就收好了。对，我包的很难看，就是稍微包一下而已啦。对，然后再跟大家讲一下，我买的牌子呢是这个马嘎子的这个牌子。然后如果大家对这个商品有兴趣，我会把它的Amazon的链接呢放在 YouTube 影音下方说明栏内，大家有兴趣的也可以去看一下哦。我自己个人用起来我是觉得还不错，就是以2个人来讲的话，上面料理的空间我觉得也都算是还蛮充足的。但是如果你是人数再多一点的话呢，我觉得它呢可能就是在料理的时候可能就有一点点不够，除非你另外再准备比较大的锅子在上面做料理之类的啦。好了，那以上呢就是我这一次跟大家简单的介绍这个马卡子的这个我最近买来很满意的一个烽火的一个简单的介绍咯。那今天的频道就到这边结束了，我们下次再见，拜拜。